哪一句？台湾谚语，用于引申于争名夺利的众生。台湾谚语，取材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。欢迎乡亲们转发到自己的聊天组群，协助推广咱们的母语。多谢，感恩。台湾谚语，小狗惊梦空，疯狗撞木穴，用在骂人撞门太大声，像个冒失鬼，也引申于争名夺利的众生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